你想喝什么？那个热销榜的六个是我们的招牌。刚才是错的，是哪个？我刚才做的是水果清茶，是我们的招牌，可以吗？谢谢你，你今天不仅买了一杯喝的，你还献出了一份爱心。要一个水果清茶，对不对？对，水果清茶好了。谢谢你献出的爱心。你是不是扫错了？扫错吗？微信加好友，然后加你好友啊！我看出来了，要加你好友。好，可以了。谢谢。做一杯水果清茶。哎，你要那个什么冰什么糖？正常糖，正常糖冰。你这身材不要微糖吗？确定吗？确定吗？正常糖，你不要。你不减肥吗？你不跟我说你要减肥吗？好，给了。正常糖，正常糖，正常。你给他。我们家本来就不浓郁，啊，正常糖，正常冰，正常糖。啊，谢谢啊。在旁边稍等吧，稍等一下。Okay.